今天我们要拍的新单元叫做很发 trending。我是 Ru， 我是乌豆。其实我们是老板说要来，就是请我们吃饭，然后讲吃麦当劳，我们讲 OK，然后带相机，他就告诉我们，哎，顺便拍一个就是现在很流行的那个3倍辣的那个炸鸡，然后就感觉上有点上车，就是被骗的感觉。然后他们就还特地去买1桶的3倍辣跟2块的普通辣，看一下，来看一下。然后的颜色，其实我们看了是对3倍辣的那个非常。我们给镜友看一下啦，你要给他看那个差别在哪里。就是一个很可怕耶，这个颜色。其实这个一个是橙，看到吗？其实一个是橘色，看到哦。一个是 orange color， 一个是红哦，它就是红哦。我不能这样讲，就是那个你们知道马来餐那个妈妈那个红色的那个鸡，是那个感觉，对。像你平时有吃这个 McDonald 炸鸡的吗？我没有哎，我比较 prefer 的是 KFC 的炸鸡啦。歧视是吗？不是歧视，因为 KFC 的炸鸡它的皮会比较脆。但是我喜欢吃 McDonald 炸鸡，不过不是辣的辣，是不辣的辣。我可以承受的辣不是很高吧，其实。我可以吃麻辣锅，我可以吃那个普通的韩国拉面。这样我也可以。但是他们讲有吃到就是肚子痛啊，一大堆问题。这个啊？你信没有？不信啊，我信，因为我自己的抗辣程度不是很好。是呗？你不是讲听你讲每天吃辣的哦，然后讲这边爆痘那边爆痘，你吃皮先。你怎么拔掉呢？我吃的啦，我。哎，你有东西撞我没有？我要给他那个撞。所以连我觉得不要。啊，我不管你啊。我觉得不要一口咬啊。所以你是要怎样？可以撕开的嘛。我要吃到皮。哎，有辣到有辣到。是啊。你没有，你吃什么？你吃皮罢了。我知道它辣是什么，它是完全哦，辣椒刚丢一炸下去，甜度都没有的那种辣，因为有一些辣椒是有甜度的嘛，它这个辣是哦，它直接丢辣椒干下去炒你够力，只有辣味吧。它没有讲辣到很像韩国拉面那种，它没有麻辣，它没有麻辣，它像那个什么，我们马来西亚那个pedas gila的。pedas gila的那个叫什么 ？Maggi。Maggi 那不是麻米，好像是 Maggi。它像那个辣，而且它的辣全部在皮，我不要吃皮。我觉得它的辣没有想象中的那么辣啊，是有辣啊，真的是会辣，但是有辣。我觉得都没有。可是没有到我头痛那种。哟，等下他们讲这么来挑战吃辣，不要吃皮。我觉得可以啊。但是我觉得这个你不能吃太快，不能一口下，慢慢上来啊，慢慢上来啊。这边还有3片哦，还是吧？我觉得我不要吃这样快，不可以。是我跟你讲，不能吃太快啊。你吃鸡腿吧？喝一口水先。留点给我。我们不可以吃到这样什么。我们要再开心一点。哎呀，好好吃啊！这样的痛苦。开始了，我的眼泪。我教你们怎样把鸡吃干净。没有，是很烫，不是很辣。没有烫了。那你就是，已经辣到就是，是很干净哎。可是我突然发现好像都是皮耶，然后皮没有吃啊？它，呢？哎？是哦。我觉得我们今天很伤心，吃一个鸡肉我要哭成这样。什么伤心？这叫性感的眼神啊！bling bling。哎，不辣哎，不辣哎，后面不辣哎。我口红还有吗？我不要，不要撩你，我不想撩你了，算我不要。我不想听你聊啊，你不要讲话啊。我不想聊你了。
习惯性啊。我不小心把那个皮全部拖出来了。咪咪。好啦，表演一下给你们看。真的很不小心啊。皮哦，皮哦。好。皮呀。好。1人1半。吃皮都1人1半。好，这边哦。它真的是辣在皮啊！我跟你讲。没有，它只是前面有纸巾。咪咪。那我们已经吃完一个了。你还。我们问一下大众的意见，结束是不是 ？OK， 结束，大半。来，我们吃一个好不好？一个就好，来选，给你选。然后这个。当然啦，聪明。这样我的皮怎样办？你给我1人1半哦。我发现喝了那个汽水更辣。我不能，可是你一定要喝汽水啊。快没有了。我们还有冰淇淋。哇，我没有想到我抗辣能力这样差哎。我朋友明明跟我讲是不辣嘞。我觉得可以接受啊，只是。可是你越吃越辣。你普通吃东西，你不会来吃这东西。我不会来吃哦。没有。谁的错？我们贪吃的错。对，平常免费午餐就来吃了。但是辣在皮也看。就这样粗鲁嘛？干，它真的辣在皮耶，很恶心啊！还有比较好一点。好了，我们吃完这个结束好不好？最后一个。你不要这样快。你 OK 吗？再喝一口水。我觉得这个辣哦，它不是我吃过最辣的东西。它也不是我吃过最辣，我吃过最辣的是会辣到头痛。你不想吃？头痛，然后晕，那个是韩国拉面2层那个，我会有晕跟头痛啊。这个是辣在嘴巴。对啊，它没有辣，它没有辣进去啊。可是是 OK 啦，好吃的啦。我们要做结尾。我流汗。是啊，会流汗啊。放特写。有没有啦？有，我不会流汗，可是我会流眼泪。今天我们1人吃了1个半，说这个3倍辣的炸鸡，它是有辣，但是我觉得它是特地放很多辣粉进去弄辣它，吸引大众去买，而不是好吃想要去吃的辣。可是它的鸡其实蛮新鲜的。俺永远都知道。我从它的骨头的色泽来看，它就是一只健康的鸡。给苗。这个鸡吃多也是会喝醉酒这样的感觉。所以无论是，所以今天我们第1个单元就是吃最流行的3倍炸鸡，就到这里。我们还有2个是导演吃的，导演讲还可以吃，所以结尾来一个，欢迎收看，感谢收看横八 Trending。OK。所以今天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收看我们的横八 Trending。拜拜，好啦。OK 啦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今天对就是我们的导演要我们只录一个，就是说我们昨天吃那个3倍辣的炸鸡嘛，是不是？然后导演要知道我们吃了过后身体状况有没有很好？对，我们的身体状况非常好，只是感觉到肚子有一点热热的，然后其他的我都觉得还可以，所以是没有什么大问题。所以我自己的抗辣性还普通，所以就是这样，对。Hello， 我是 Ru， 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昨天吃了麦当劳3倍辣炸鸡以后的感想。就其实我回到家就已经没有事了，只是在吃的当下，我会感觉到我的嘴唇是肿肿，然后烫烫的，就没有什么知觉。可是过后回到家就没有事情了，所以我 survive 了耶！希望你们继续支持横八 Trending。